股票看涨觉得追高，看跌觉得空头，怎么看都不敢买吗？掌握筹码，洞悉背后的故事，才能赚到大波段。新闻分析师利用科学的数据，带您前进股市，成为赢家。欢迎收听《决战筹码》。摩尔投顾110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26号。收听决战筹码，我是主持人 Coco， 欢迎所有听众朋友跟上谢逸文老师的脚步，翻转致富。赶快为大家邀请到摩尔投顾筹码专家谢逸文老师，谢老师好。嗨，主持人好，所有的听众大家好，我是摩尔投顾谢逸文分析师。老师好，那目前呢，录制时间是在盘中的12:34左右。那昨天美股重挫，让科技类股呢都是表现的不好。那今天台股呢是开低走高，但是在11点之后，指数又向下压了。像全网台积电呢，股价失守了10日线的支撑，而台积电储能业务全数改为锂酸锂电电池。相关个股呢表现强劲的有像是力凯 KY 今天飙涨停，来宝也搭上车往上挑战涨停。台积电表现是不是关键呢？因为昨天我们就有讲到台积电涨多拉回休息是好事啊，因为资金呢都会转到其他电子股上面。但是今天的疲弱会不会影响电子类股的信心？以及联发科今天在早盘的时候扮演稳定军心的角色，老师会怎么看呢？今天有个特色就是说，今天是台指期结算，结算，那会不会在此时此刻最后一天了吗？对，在做大型股的下压的动作，是，那会不会说就谈完压完之后再来谈？好，我觉得这个机会蛮大的，所以大家也不要对说那些所谓的这个大型类股有所失望。好，那因为是今天就是多了一个所谓的台指期结算的这个因素。好，所以大家不用觉得太过紧张了。好，倒是我们昨天有去提到，就是说台积电本来就是要做一个修正，为什么它在前天出现了一个高档的背离？好，那也顺势在背离过程当中修正个一两天，我觉得是蛮正常的事啊。但是重点就是在于说，有没有把钱有没有移到所谓的中小型类股？昨天看起来有，今天看起来就比较弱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 Coco， 你有没有发现？我们的股票非常的稳当。有。今天终于没有让你啰嗦了，为什么？每天你都要讲说瑞鼎又创新高了，瑞鼎又涨了，瑞鼎又涨停板了，今天终于没有了。是，可是今天还是稳稳当当的涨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看股票的角度啦。好，如果你的角度是对的，好，我们说你要用波段的想法，这个不要太所谓的不要太保守。是，那你需要在量缩休息之后修正的时候找好股票买。那事实上你的心态如果是正确的，你又选择到低点去买到对的股票，对，我觉得任何行情都难不倒你，难不倒大家啦。那重点就是说我们还有好多好股票都在手上，是，好，比如说这个力凯 KY， 没错，哇，这个是我们在这个广播的节目当中，我们大概至少讲过大概三四次了。对啊，我们看好的是什么？我们的看好是磷酸锂铁电池，是，这一块一定会成为未来下一代的用最多的电池。好，取代铅酸电池。好，那在不断电系统，那甚至于在储能系统，甚至于已经用在所谓的汽车电池，那我相信未来都会走上所谓的电动车的最主要的主力的电池。那尤其也这个马斯克也之前讲，也跟大家讲说，下一代可能就是所谓用所谓的这个磷酸的这个锂铁电池。那这个其实在台湾要找这样的公司不多啦。除了你可以看到比较这个电池系列的，无论是正极材料还是负极材料，这个康普啦、美骑马啦，那甚至有人说可以去做所谓的这个长源科。可是我要去跟大家讲啦，其实最好最棒的还是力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有一个好爸爸。他有一个有跟这个鸿海做连接，是，所以你要去选择，当然是选择最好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是听我广播的人，你可能觉得说，老师，你大概只有在这几个礼拜去追踪它。事实上，我在另外的节目，这一档股票早就已经放在我们的操作的主力范围之内了。好，那当时我们讲一个东西，你大概都知道我看多久了。好，剪之前我们就在注意它了。哦，那很久了，很久了，大概超过，大概一个月了，
好，我们在减之前就跟大家讲，为什么呢？当时你记不记得啊？如果你是我的观众，你可能不是我的听众，可是你在节目上看到我，或者是你可以翻我的这个 YouTube 里面的节目，我都会去提到一件事，他为什么要做减之？他减之的目的是什么？他是在寻找所谓的合作的对象，这个合作对象是对他的技术客户，我说的客户，也就是说未来会成为他的所谓的客户。好，要跟他交货的，要跟他，或者是要跟他进料的，有一种所谓的垂直跟水平的整合。那减资的目的在于哪里？他减资的目的就是说我未来要增资，我要去跟这一些公司做一些所谓的私募，真正的达到所谓的技术上的结合，而且是利益上的结合。所以我说这一次减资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减资之后一定会有一段涨幅。当时，我记得减资完第一天70几块。然后第一天就大涨停板，好，那开始回档修正。那我还拿另外一档股票出来做比拟，哦，6243的迅捷，好，那个迅捷，我们之前这档股票叫桀骜不驯啊，好，这个我把它取一个名字，也是从减资完之后开始大涨，也是休息了一下，它马上开始大涨上去，也是涨了大概30%-40%。那利凯是不是？利凯也是这样，好，它休息的时间比捷讯还要来得短，可是你会发现，两档股票两家公司真的是异曲同工之妙，哦，都是处在减资，而且这个减资后面还要增资，增资的目的在于哪里？都是寻求所谓的技术合作，哦，这个客户端的这个合作，共同利益的合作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哦，像这样的股票真的有低档拉回来的时候，你都不要去错过。好，那今天我们昨天又再次买进，是，而且我们昨天几乎买在最低点，哦，运气好了，运气好，今天就飙涨停，对，昨天尾盘就拉上来了，是，今天报纸就登出来，事实上台积电扩大采用磷酸系锂铁电池，是，两个礼拜前我就已经知道了，你就已经知道了，两个礼拜前我们就得到这个消息了，那再来就是来宝就是创能、节能、储能的这个储能部分，对，好，我们也跟大家讲过，哦，这个电池储能的业务带动之下，它的营收都往上涨。是，好，那个是我们过去介绍的股票，我们也是做过一小段，好，很短的时间，可是我们获利算蛮多的。是，那老师，我们有一档股票叫做我的老天爷儿，嘿，今天表现好像也还不错，对不对？还有3.55%的涨幅哦。那当然有一些讯息出来了，哦，这个在美国，哦，美国的第三大的一个游戏公司，动视暴雪，昨天涨了25%。那涨不是说，其实不是说它涨，我们游戏类股就一定要涨啊，没有这回事啊。重点是它昨天被抛出了一个消息，有人要砸钱去并购它。没错，砸钱的是谁，你知道吗？微软 ，Microsoft。哦，这个微软，当然它所并购的公司几乎都是会大涨一段。那为什么呢？这个动机很重要。为什么说这个动机很重要？代表微软也看好手游，是，也看好元宇宙，是。也看好所谓的第三方支付，好，那这个很重要的动能在哪里？就是说，连微软都看好这一段，都看好这几个项目，那就台湾而言，为什么我的老天爷今天会涨？因为这三个他都在做，他都有参与第三方支付。有，你记不记得你说那个绿界跟欧付宝？有，记得。手游那更不用讲，他本来就游戏公司嘛。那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手续费的问题。手续费的问题就是，应该说第三方支付啦。第三方支付，它的投资谁？欧付宝。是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所注重的都是所谓的很看好未来的题材性，好，跟营运成长，跟它的，你不要说你现在去买什么什么比较夕阳产业啦。对不 对？那相反之下呢，如果你是买到未来是很有成长性的产业，那现在只是在一个雏形或者是在一个刚开始的成长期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时候你去切入它，趁着大盘不好，你去多做一点布局，是，我觉得都是一件非常完美的事。在这样的行情，你会发现还蛮轻松的，对，然后也不用去追股票，反而拉回来你有事做，有事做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就是准备。等着拉回去买这些好股票嘛，那涨上去了再来收割，我们再来割韭菜嘛，是，好不好？所以在封关之前呢，我们还是要好好的检视一下我们手中的持股到底是该爆
还是该出呢？都一定要锁定我们今天的节目。那如果想要了解更多资讯，也欢迎私讯我们 LINE 或者是拨打咨询专线。待会广告时间呢，赶快可以加入，一起来赚大红包、赚波段、赚行情，让我们的股票一档接着一档涨不停啊！今天节目就到这边，谢谢，拜拜。摩尔投顾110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26号，节目与节目分析内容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新贵股票登录条件较上市贵股票宽松，且无每日涨跌幅限制，投资人应审慎评估是否适合投资。进广告喽。且慢，奴婢先用银针测试食物有没有毒。你到底要测到民国几年啊？报告皇上，测毒就交给好物市集。好物市集的商品有产销履历把关，有国家认可检验单位检定，有投保产品责任险，有把关，有检定，有责任险。您在乎的，我们比您更在意。立即上好物市集02-2362-1968。想摆脱散户的命运，跟着老师一起赚大波段吗？加入老师的 Light 小老鼠 Hot Money 888，小老鼠 HOTMONEY 888。谢依文老师掌握筹码趋势，运用独家工具带你了解大户操作的模式，不用费力研究股票，跟着老师轻松赚，把握农历年前赚红包行情，卡位限量名额，快拨打0800668085 0800668085，改变命运就趁现在。